接着上一个视频啊，这泵是好不容易卸下来了，过滤网客户也要求保留。拆到过滤网后，我也顺便给清理一下里边的泥沙。我准备给换一套地暖的套房，上边本来是有过滤网的，客户还坚持把这保留着。想想倒也没什么坏处。看见没？又出新问题了。由于最初的口上得太深，这么窄的工具也进不去，根本操作不了。而且底下和上边这件是一样的，需要内六角才能拆卸。就算你有内六角，也不见得合适。那么你看看我，大部分都用这种暖气的边堵都能解决。你看看，试了2、3个，万幸还有一个能用，而且大小正好合适。像这种情况，我们只要把它塞进去，再用钳子夹住前端，那么就可以操作了。本来我是想把它的总的进出水给它捋直，直接给它热熔上去。可你看看，它这从地面出来，这节管由于太短，如果以后口袋出问题，那可就真的没招了。为了给以后留点余地，还是别改了。像这种管件和直管热熔的时候，一般我都是先热熔管件，等它热上1/3左右，那么我们再热熔直管，这样的话就不会缩口了。你看看，是不是一点也没缩口？对，一个。对，没法说。最后再给装一个大流量的泄水阀，这样的话以后泄水泄气儿有它就应该方便多了。看了呗，这么大的房子，主进回水，1梯2户还1分2，难道主管道上多焊出来一个口就不行吗？最后再把利用泄水阀泄水的方式跟客户说清楚，这样的话以后泄气泄水就直接用这个大流量的泄水阀就行了，不但快捷方便，还避免了咱们分水器上的小泄水阀容易坏的这种可能。视频都是你，这结束冲了嘛？这就你冲上几分钟这就直接就冲了，那这全是泥。最后每一路都像这样出清水了为止。实际上这样操作很快，每一路只需要放上它个3、2分钟也就完事了。最后都整完了，那么把所有的东西都打扫干净，洗衣机归位，也就算是完活了。